朋友们看，树林里面乱七八糟的，什么都有。完蛋啦！刚刚那边好几个坎，那些工具绑在摩托车上全部掉了，不知道掉到哪里去。哦，看到了，看到了，走路下去，在下面。哎呀，幸好没断，跑这么远断了就完蛋了。哎，重新绑好了。哎呀，哇！我这么赶时间，你还来挡我的路，真是不想活了，是不是？是不是不想活了？不想活了就给你搞掉。哎呀，这边有一个，真的是无语呀！朋友们，快到了，有听到流水声了没有？太陡了，我想一想，还是把工具拿下去，不然下去后还要上来拿，对不对？终于到了，哦，太热了，虽然晒不到太阳，但是今天30几度。这边晒不到太阳，但今天30几度还是很热。给你们看一下，我们已经到了，瀑布就在那边了。就今天就掉这个坑，大概环境就是这个样子。外面是比较浅，肯定不好掉了。价位就选在这块石头了，这里不平，但是头顶上有大树，比较凉快。外面比较浅，而且会晒到太阳。这边那个角落水深是等一下1米多，饵料是早上出来之前就开好的，鱼护也下好了，就等着报复了。今天用的杆子是钟馗的小苏打，7小综合4.5米的。来了！哇，第一条马口，个头还不小。下户。来了！
又是马口。这条颜色好漂亮，不会全是马口吧？大的，大的，哇，什么东西呀、啊？没带抄网啊！这种瀑布下面高山上怎么会有鲤鱼呀、啊？一个钩子正头，一个钩子挂到尾巴，不管了就飞起来了，没抄网没办法。这种山沟沟里面怎么会有鲤鱼？好漂亮，都是金黄色的。今天主要来搞大溪石斑的，哇，差点跑了。这个鱼户也太小了。马口跑了。又是马口。来的，大的，大的。好大的反击呀！看这么大的大反击，看看看这个整条黄金的。就钓了好久啊，根本没有一头能钓上来的，都是那种小小的白芒窝。想想现在去山上野采吧，听朋友说这边的山上有野生的紫蚩，那个我非常喜欢，一斤700-800块晒干的。我们这边现在收拾工具，马上上山。怎么马上上山？我现在好像是在半山腰了，差点忘记分享鱼货了啊！这条鲫鱼跟差不多都快跟鲤鱼一样大了，哇，都是金黄的，太漂亮了。还有3条马口，哎，这个要进树林，没办法带，不然这条鲫鱼很大，可以带去吃。回去吧，要去采那个更有动力的，这个鱼的话就看不上了。你看放走的它还在这边，还不跑，回去。工具先放摩托车上，然后穿过这一小片竹子林，就到我朋友大概跟我讲的那个有野生紫蚩的一片森林里面，到那边看看能不能野采到。今天出发。这颗是什么东西？有没有认识的？白闪闪啊！林子还没找到，又看到一朵这个，好大！谁认识这个品种？哎呀，白闪闪啊！哇，好吵啊！朋友们看。树林里面乱七八糟的，什么都有。这是什么东西？能不能看得清楚？过来看一下。哦，好像是一头猪啊，应该是吧？哇，这个龙骨这么大，哎呀！这个更大。这个是头骨，
哇，这个牙齿质量太好了吧？还没掉都烂成这个样子了，是不是这个样子？拼起来是不是这个样子？应该是。啊，什么乱七八糟的都有。灵芝还没找到，但是你们知道我发现了什么？给你们看一下，看到没有？屏幕的正中心那个红色的，然后这下面也有。现在走下去看一下，我的天呐，这个在山上的山路边，一个坎上面，这可比那个灵芝好多了。哇，这边也有，好像来的有点晚了。红菇，哦，好香啊！我来的有点晚了，这边这一朵全部爆开了。哇，天哪！这边也有，这下面也有，下面就是一条人家干农活的山路。哇，这个还没爆出来，这个才一点点。哦，这个已经被东西吃了，这边也有，这里也有，那边也有。我趴下来看一下，哇，这里也有，这里也有，这里有2朵。哇，这个没打开的，哇，被东西吃了。哇，这个在有的地方1斤是1000多块，晒干，就是漳州往福建漳州往华安方向那边采的是最贵的，那有的地方只有几百块。哇，不得了啊！这些全部都是我的，这边居然没人发现，我的天哪！来来来，一朵一朵的来，这是我第一次找到这种野生的红菇，也不是说找到了，这是无意间碰到，因为我的目标是灵芝。哇，这个被东西吃了，什么东西这么精啊，能吃这么好的东西？这下面这一朵也摘了，像那种没有打开的那种，最便宜也是要几百块1斤。这边也有，这个被东西吃了，来看看。哇，爽歪歪！这个打开了一点点，哇，太刺激了！哇，这个打开的比较差一点，但也可以了，收下，被虫子吃了一点。哇，这个好，这个没打开。哇，这个虽然打开了一点，但是这个可以。哇，这一朵算比较完整的。诶，正面被虫子吃了。哦，看，哇，不得了！有这个还找什么灵芝啊？真是的。哇，哇，太爽了！这些都是我的。哇，这个也要拔，这个第2天过来就没有了。我只是听人家说红菇长得很快，今天这样，明天过来打开了就没用了。留一点不要采，看它会不会爆脂粉，爆的话明年这边还会有。哇，这边也有，还没冒出来，这个比较好，拔一个吧，不要拔太多。啊，这边还有2朵，品相很好哦，爽歪歪，来，跟我回去。哦呀，
哦呀，小心翼翼，爽歪歪，中了，就是这个知了，你太吵了。哎，这边有一只，是不是没睡醒？走吧。来，看收获，哇，这比找那个纸枝爽多了。一小会儿就采这些，整片从这边到那边就两个角落有，其他的都没有。哦，刚换的这件衣服下去又湿透了，不过爽歪歪，今天收获第一次采到红菇，太刺激了。哎，蚊子也很多，准备下山了，朋友们，这一期先这样，下一期再见了。